新鲜流行多一点，烦恼压力少一点，健康有机再多一点，职场甘苦推开一点，生活资讯流行文化一次到位，上载咯。最有料、最新奇、最够味的观点，全都在数位的 POP 最正点。好的，时间来到了5月6号早上10点05分，欢迎再度回到第二小时的 POP 最正点，我是今天来带数位班的怡佩。好，现在的节日哦。季节已经进入了夏天，因为昨天我在节目上有跟大家分享，现在这个时节24节气来说，现在已经进入了立夏。那立夏就代表着春天正式结束了，然后夏天正式来临了。不过我后来有发现哦，通常在这种季节交替的时间点，尤其是譬如说春天跟夏天交界，然后或者是秋天冬天，或是冬天要转到春天的时候，其实在季节交替的时期，有几种人其实活得会非常非常的辛苦，就是你可能对于季节交替很容易会敏感，或者是说你有上呼吸道疾病，譬如说我有身边有很多朋友都有鼻子过敏的问题，然后皮肤痒痒的问题，都会在季节交替的时候特别特别的敏感。尤其在季节交替，如果你又常常熬夜睡不好，或是抵抗力下降的时候，这些东西都会找上你。那在季节交替的时候，今天这一集哦，如果你有上述困扰的人，今天这一集你一定要听，我们要访问很专业的中医师，要告诉大家在夏天这个时节我们要如何保养好自己的身体。我们的制作帮我整理了一个新闻，我看到这新闻真的是有点吓到，要跟大家分享。因为通常妈妈们都会知道，如果你在照顾小 baby 的时候，小 baby 常常要包尿布，那尿布就会有这个尿布疹的问题，会有湿疹。湿疹是一个很难根治、很难杜绝，以及就是它可能会造成宝宝很不适应，或者是常常会哭之类等等。但是你知道湿疹是好发季节，可能会在天气比较不稳定或是梅雨季节的时候，其实是好发季。前两天有个新闻说，这个霉菌最爱湿、闷、热还有弱酸的环境，所以当夏天又是碰到梅雨季节的时候，皮肤病的问题会增加。所以最近常常到皮肤科医生报到的啊，或是到中医师啊，要长期调理的身体人越来越多。有一个新闻，大家真的要小心注意，因为有时候你上班，你没有办法选择你要穿什么衣服，尤其如果你是在银行业的，或是在比较一些正规行业的，有一些企业会要求女生要穿丝袜，对不对？虽然我个人很不爱穿丝袜，因为中医师都会告诉我说，你不要闷着，就是要尽可能的让你下半身要通风，才不会有一些状况。但是上班没办法嘛，有一些行业你就是要穿丝袜。有一位银行业的美女哦，就是来去求诊，她说她胸部好像长了湿疹，就有点痒痒的哈，然后已经困扰2个月了，然后但是这个湿疹的状况已经会严重影响到她的生活起居，还有她男友跟她男友的感情都因此变质喽。哦，这个也蛮严重的。然后呢，医生看诊之后就发现了这个小姐在胸部有一大圈泛红的疹块，很明显的就是霉菌的感染。所以这位小姐一开始说她以为是湿疹，然后因为工作的环境啊，穿贴身的衣物，然后让皮肤起疹子，他觉得应该是这个样子。结果后来他就到了药局去买湿疹的药，但是一直都没有好转。各位听众朋友，如果你有相关问题，拜托请去找皮肤科医师报道。好，如果身体通常有霉菌感染或是闷热的地方，但是如果你胯下穿太过贴身的衣物，或者是你的脚穿袜子很不透气的话，头常常戴着帽子，会有霉菌住进来，其实这都是会有影响。但是你知道这位小姐是为什么吗？因为她长期穿了丝袜，上班的时间不方便脱鞋子，所以一看是有严重的香港脚，所以她香港脚的霉菌是一路从脚这样蔓延上来。霉菌是会搭便车的，那一台车就是你的指甲。
好不好？从香港脚，然后蔓延到了胸部来，哎，这听起来有点恐怖，我刚整个鸡皮疙瘩都起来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先休息一下，听一首歌曲。广告之后呢，我们会、啊、还没有哦，好好好好。这个所以啦，我就说这个霉菌啊，霉菌的工厂啊，其实常常会滋生在你生活周遭你的环境，所以在现在，这个譬如说是。梅雨季节好发的时候，其实大家最重要的是，我那天也访问到了我们的家事老师，大家就告诉我们说，其实大家不要省，可能大家会觉得24小时一直开着除湿机这件事，尤其是在更衣间哦，比如说有些人现在是把你的卧房还有你的衣帽间是分开的，那如果你的衣帽间大家为了想要省钱，对不对，就觉得说24小时开着这个除湿机或者是这样感觉好像很浪费电、哦、但是哦各位，我跟大家讲一个我的切身之痛，因为我就是因为想说哎，这样可以省电啊，不要一直24小时开着除湿机好浪费，然后我也忘记会在我的衣帽间放那种的那个叫什么除湿剂，就是那种吸饱水之后会变成水水的那一种，我也没放，结果这样长期一下来，其实才刚过了一个冬天，因为冬天北部又很常下雨，过了一个冬天之后，哇，我痛到不行耶，我那天去看了，就整理房间的时候才发现，天哪，我有一个名牌包包，名牌包包它上面就冒了一点点的就是霉菌，就发霉了，白白的，然后我还想说诶，才发了一点点霉菌应该还好，可是我自己又不会清理，我就是拿去给那个洗包包的店，然后请他帮我清理，你知道那包包一估价要多少钱吗？他告诉我说，小姐，你虽然这看起来是只有一点点感觉发霉，可是你知道霉菌是会生根的，它的霉根早就已经种在你的包包里面了，他一这样讲，我就一直整个全觉得全身好痒。他说：“你不要把这个包包拿到你的卧房里面，因为有可能，譬如说你身体痒痒的啊，或者是会觉得说过敏，有可能都是因为这些霉菌而来的。”然后我就说：“可是我还好，我没有把这个包包拿到我的卧室。”他说：“那好家在，但是你现在看起来这霉菌是长这样，其实它已经霉根已经伸到你的包包里面。”各位听众，你知道那个包包我被估价完了之后，他洗一个包要多少钱吗？帮我把霉清干净之后呢，然后再上一些什么保养，7000块，7000块，我可以开多久的除湿机？各位，我其实就是一年365天都给他在衣帽间开除湿机就好，这就是我自己假搞，好不好？真的不要假搞，有时候你会因小失大，这是我的切身之痛。你可能会觉得说、哦、我现在好像稍微省了一些些，但没有想到说其实你接下来要开的要花的是更大笔的钱。好，其实在夏天哦，在这种梅雨季节，大家真的要注意你的衣物或者是你的包包都很容易发霉。如果说你的衣物包包发霉，那到底是钱乃身外之物，你就花钱消灾嘛，对。但是我们接着下来要跟大家聊的，身体是会出状况的，尤其是为什么大家会觉得说台湾人其实蛮辛苦的，尤其是北部的朋友，常常在梅雨季节下雨下真的是烦死了。然后你知道身体会因为湿气的不平衡，你可能身体里面太过潮湿，中医师常常就讲你身体里面湿气排不出去的话，其实会对你的身体造成很多很多的困扰，很多病症就是因为这样子引发出来的。好，下一个阶段我们广告先听一首歌，广告之后我们会邀请到中医师来跟大家分享，在夏天我们到底要怎么样保养身体呢？要吃些什么或者是要避免什么？我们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到 POP 最正点，最有料、最新奇、最够味的观点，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。早上的10:18，欢迎再度回到 POP 最正点，我是今天来代班的怡佩。好，到底夏天哦，我们要怎么样来保养身体？有没有哪些禁忌？如果说你身体是很容易痒痒的、啊、或是过敏的、啊、会不会有哪些需要注意的？现在在线上的是我们新月中医诊所的中医师陈良文医师，已经在线上了。陈医师你好。
你好，一菲，你好，大家好。好，来，陈医师，因为我昨天在节目上已经有跟大家讲哦，在二十四节气当中，现在是不是已经正式进入夏天了？对，这个五月五号是这个进入立夏这个节气。那立夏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节气呢？立夏呢，它就是我们夏天的第一个节气这样子。那基本上就表示说一个夏天正式到来啦。那所以夏天的到来呢，通常在我们这个台湾这种亚热带的地方，所以我们明显可以看到高温会一直往上冲啦，很容易就来到三十几度的高温。对，再加上台湾呢，就是这个时候其实也逐渐进入梅雨季节啦，所以说这个时候会有一些湿气会比较重，雨水会比较多，所以会有一些湿热的现象出现这样。那如果是在中医的观点来说，听说夏天很多人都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然后也有人说中医说什么夏天是要来补心的，这到底是怎么一个说法嘞？这个夏天啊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这其实是一个怎么讲，就是有点像是冬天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来养阴哦；夏天的时候就来养阳。对，所以因为萝卜就是它比较滋润一点，所以有这个滋阴的效果在。吃姜的话呢，就是因为它比较温煦一点哦，然后稍微也可以散寒。所以夏天的时候呢，这个时候其实基本上人体的阳气哦，可以把我们冬天累积的寒气给逼出去。对，但是有些人可能阳气没有那么旺哦，所以这个时候就可以吃一点姜哦，来帮助它把散寒的功能这样子。对，可是问题是哦，我们冬天常常在吃，譬如说我自己在吃那种豆花的时候，我都会想要加姜，因为很冷嘛，所以我就觉得冬天吃一点姜好像可以暖身。可是你说夏天哦，还有吃姜那种葱姜蒜这种东西这么新，就是感觉好像会比较热的。但什么样的人是可以吃姜，什么样的人是不可以吃姜的？这个就是说要看体质啦，基本上大家一般正常人的体质，他们的阳气其实都很够啦，就加上夏天的来临哦，这其实整个人体的阳气会非常旺盛，甚至容易上火。那种有些比较可能体虚比较虚一点的人，或者是有寒气在他体内，像说有些人他就容易手脚冰冷啊，或者是肠胃功能比较差，或者他比较容易倦怠，容易感冒这样子哦。那这种就可能他的身体里面有些寒气，通常比较常见的大概是有气喘或是过敏性鼻炎的患者，比较容易有这个问题这样子。所以这个时候这些人才可以稍微适度的吃点姜啦。那至于这种葱啊或者是蒜或者辣椒这些，其实我觉得在夏天都太过辛辣了，所以其实没有那么适合，但是姜比较温和一点，所以是可以接受的这样。了解，因为刚刚陈医师有讲说夏天是要补阳，对不对？冬天补阴，夏天补阳。但是补阳我们又不想养阳哦，夏天最怕就是身体养阳我们要补阳但不要养阳哦。但是我刚刚有讲啊，因为其实夏天通常身体会有一些状况的人，还有中医师常常要告诉我们说，我每次去看我都听不太懂，就说啊，你是什么有内湿又外湿哦，我都不懂，我有内湿外湿又上湿又下湿，到底是什么湿？好，我们来帮大家解释一下，什么叫内湿又什么叫外湿嘞？好，这个湿气啊，是夏天很常见的一个，我们说中医说这是一个邪气哦，外湿就是所谓的湿邪啦，外在这个天气啊或者是环境给你的这个湿邪。那因为我们就是台湾现在就是很湿嘛，这个湿度高啊，雨量又多，所以这湿邪就很容易进到我们体内，这就是一个外湿的入侵这样子。对，那湿邪它就是说它其实会有风湿或是寒湿或是热湿这样，所以这个时候一开始到我们的，也就是一开始进我们人体啦，我们都说是肺胃要来保护我们。对，所以这个时候通常都会出现一些肺系方面的疾病，像是我们皮肤这种痒痒就很明显，就可能是这个外湿引起的。皮肤的，等一下，不好意思，中医师，皮肤的痒痒是因为外湿引起的哦，这是其中一个原因，但其实大部分也有可能是内湿，因为这个因为夏天特别容易发作嘛，就是因为湿气也比较旺盛，所以就外湿加内湿一起，所以就容易让你皮肤不太舒服这样。对，那内湿的话，基本上就是我们的脏腑的运作的问题啦，通常都是在讲脾胃啦。对，脾胃功能比较虚弱一点的话呢，
这个湿气就容易累积，因为我们脾胃没有办法把这个水气都代谢掉，这样那湿气又容易累积在身体之后，它又容易影响我们脾胃的功能，所以就变成一个恶性循环，所以会让我们的内湿会越增越多这样。了解。哎，可是如果对于一般人来说，现在的听众朋友可能很好奇，想说我自己是有内湿还是外湿，有没有哪一些症状是可以判断自己是不是属于身体湿气重的人呢？哦，内湿跟外湿其实这个我们通常讲外湿会比较像是一个感染啦，看看是感染在哪里。像有些人这种肠胃炎的感染，我们就会说这是湿邪直接进到你的脾胃，你就湿困中焦这样，所以这个时候就会有腹泻啊，或者肠胃方面疾病，或者是在下焦可能就变成泌尿道疾病或者是妇女的疾病这样子，这些就比较偏外湿。那内湿的话通常都是这种脾胃的功能的问题啦，所以这个时候大家可能就会湿气也不一定会累积在一个地方，它其实会在我们身体到处累积，所以这个时候可能会出现一些疲倦啊，或是头重、身重、无力这些，或者是你会觉得好像稍微有点浮肿，或是容易流汗，对，然后肠胃功能比较差，胃口不好啊，吃东西就发作肚子这样子。大致上是这样。当然皮肤也是蛮明显的啦。对对对，我常会听到我的朋友就在讲说，夏天的时候整个身体很沉，然后重重的，然后去看了中医师之后，中医师都告诉你说你身体的湿气太重了，所以要把身体的湿气排出去，你整个人才会清爽，是这个概念吗？对对对，因为湿气会到处累积，我们头脚四肢都是有可能累积的。那有没有一些 people 给一些，譬如说身体容易觉得疲倦、倦怠、重重的，或是容易好发、过敏，或是脾胃有问题的湿气重的人，有没有哪一些东西是在生活上，譬如说吃的要比较注意，或者是说冰冷的可能要比较注意，有吗？对，因为这个要把湿气排出来，一个就是从汗流出来，或者是从小便或者从大便让它解出来，所以这个时候稍微运动帮助排汗，其实是可以稍微把湿气给逼出来。那大概就是饮食上面了，基本上我觉得大家可以先减少这种容易增加脾胃负担的食物，像是甜的、冰冷的或者油炸、刺激、辛辣这些食物，那种重口味啊、过咸的啊，或者是勾芡的，这是一个重点，就是说不要吃过饱还增加脾胃的负担。那如果真的要想要吃点利水的食物的话，可能就是一些瓜类啊，像是冬瓜、小黄瓜、苦瓜这些，或者是红豆、薏仁、芦笋这些，可以帮忙稍微利水来增加这个排湿的这个功能这样。那基本上再来的话，就可能是你脾胃方面，或者是说我们水道的这个运行啊，其实也跟我们的肺、脾、肾都有关系，所以跟其他五脏也很有关系。所以这个时候的话，其实我们就会建议可能要一点药物来介入，来补足我们脏腑的缺损，这样子我们这个湿气才会排得比较完整这样。那如果是在夏天这个时间点哦，台湾的冰品那么盛行，中医师会不会视冰品为大忌啊？你知道我上礼拜去看中医的时候，我就跟我中医师说，我觉得我过敏的症状好像还是没有改善呢。然后我中医师就说，那你最近有吃冰的吗？然后我就没讲话，我就没讲话。他说，我说咬冰块不行吗？他说不行啊，就是不能吃冰。我说那含冰块不行吗？不行。你们的标准为什么都这么高呢？可是你知道夏天真的超热，台湾超级热的。对，真的。我想请问陈医师，你夏天会吃冰吗？其实我会。你看吧，你看吧，那你看诊的时候你又告诉我不能吃冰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当然还是因人而异啦。什么是因人而异？来来来，这一点真的要好好说哦，并不是说所有的人都不能都会被你们说啊是禁止吃冰的那一个行列，对不对？对，来来来，你自己是例外的是吗？我想问一下。这个其实就是也没有那么意外，就当然自己有时候也会忍不住。是不是？可是中医师都会耳提面命我说，一片你不要再吃冰了，你这样吃冰的话你过敏的症状不会改善。好，你先说，你先说一个像是我会被中医师提点说我不要再吃冰，我是什么样的人，然后我们下一个阶段再讲说可以吃冰什么样的人。来，这个阶段先讲不能吃冰的会是什么样的人。基本上就是第一个是肠胃功能不好啦，因为你这个
你冰的东西吃太多，我们会说你这个消化它的蠕动会更差。对，我们中医是说你这个会让水饮停在你的胃，是，对，然后一直运化不掉就容易生湿。对，对，这是其中一个。所以你肠胃功能如果比较差一点的话，都不建议就是让吃进一个就跟我们体温相差这么大的一个食物进来。那下来就是说过敏性的疾病啊。因为你还笑了一下，过敏性的疾病好怎么样？对，因为过敏性的疾病，我们会说跟我们的肺、脾、肾都有关系。对，所以如果你这三脏可能稍微有点缺损的话，都不会建议就是吃冰的，特别是它会影响到脾脏啦。就我们脾又说是我们的后天之本这样子，所以会让你的这个过敏的情形可能会稍微有点失控这样。特别是因为这是过敏疾病，是一种免疫的反应的一种全身免疫的调节，所以如果你吃冰的让自己的核心体温降低，其实会让这个免疫系统稍微混乱，是有这个根据的。好，等一下我必须要先打断你一下，不好意思，下个阶段你一定要提点说什么哦，妇科有问题的啊，为什么容易什么痛痛的啊，就不要吃冰，一定会有这一题，好不好？我们休息一下，我们先进一段广告，待会再来请陈医师继续在线上哦。最有料、最新奇、最够味的观点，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。5月6号时间来到早上10:33，欢迎再度回到 Pop 最正点，我是今天来代班的怡佩。好，我刚刚跟中医师我在聊天，聊一聊我都自己都要笑出来，然后我们对面的制作的单位全部也都笑出来，想说对，我们也很想要问中医师这个问题，但是我们其实平常去看诊的都说不敢问啊，所以很开心怡佩今天可以帮我们问出来。好，今天在我们线上的持续是我们新月中医诊所的中医师陈良文陈医师。来，陈医师，我们刚刚有讲到说什么样的人不可以吃冰哦，然后第一个是脾胃不好的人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二个是什么？有免疫过敏疾病的、哦、过敏疾病的人，然后呢，接着下来还有没有哪些人是需要注意不可以吃冰的？哦，这个大概就在我们这个有妇科问题的女性同胞，你看吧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，因为我们中医是说我们的包公嘛，就是我们的子宫这样，那它就是跟我们脾胃其实很有关系，就是说。其实它就是依靠它，因为我们说这是后天之本嘛，所以我们包公是仰赖于脾胃的这样子。所以如果你脾胃不好，你包公就很难得到那个温煦啊。所以就是说，如果你包公甚至有寒气入侵啊，或是本来就比较冷一点的话，那你可能就会有一种，我们通常说月经可能就会比较容易有血块，或者是你月经容易延迟，甚至会有经痛那种刺痛的感觉，会很严重的。那当然也都比较不建议吃冰啦。那当然，如果其他病理性的妇科问题，就当然也是，就是不建议再吃冰这样。我就是有那个每次来都痛的要死，就是叫天天不灵，叫地不灵的状态。所以中医师就说：“那你这样，你还要吃冰，你不是找死吗？”我说有时候还是要早一点死啦，因为就是吃冰很快乐嘛，夏天吃冰很快乐啊，你自己说，你必须要承认，是不是夏天吃冰蛮快乐？好，真的。一直要逼中医师。好，那接着下来提点一下，有些听众朋友可能有一些体质是可以吃冰的哦，是不是？哦，对，基本上就是没有太多的偏性啦，但是有些人他可能就是稍微有点火气哦，或者是说他那个比较容易上火这样子啊，或者是他本身体质就偏热这样，所以没有寒气影响他，那这样子吃冰就其实没有什么问题。但是重点还是说不能一次吃太多啦，因为毕竟他跟我们的中心体温还是相差很多，所以这个就是温度比较低的食物进到我们体内，还是多少会稍微影响到我们的脾胃功能。但如果说你有铁胃的话，那也是没关系的。你说铁胃吗？对，但是你有怎么吃怎么不坏，那也是没有关系。但重点还是这个量吧，不要一次摄入超级多，也就基本上是还可以啦。可是我想请教一个专业的问题哦，是不是您在临床的病，就是看到了很多的病患上面，男人是不是真的会比女人比较可以吃冰？因为毕竟男人没有什么28天的，就是来月经的问题，是这样吗？还是说其实现代也蛮多男人其实不能吃冰的？哦，这个，因为男生啊，
就是说他们通常因为男生就比较偏阳嘛，然后女生比较偏阴，就是我们一开始人体的设计就是这样，所以男生他的阳气都会稍微旺一些，是，就他们其实比较容易上火啊，或者是阴虚这样子，嗯，所以他们如果稍微吃点冰的话，是可以稍微降他们一点火气是可以的，但是也不会，说真的也不会完全降下来，不可能只靠吃冰就把火气降下来，这是不可能的，嗯，对。那女生的话，因为她每个月都有月事这件事情，所以说他的气血都会稍微耗散，对，那气血耗散之后，你的阳气也会稍微减弱一些，对，就是阴历也会啦，就是都会稍微减弱，所以女生体质就是，就说没有男生那么愁用，所以就是比较容易有一点寒气入侵啊，或者其他这种寒气排不掉，或者湿气排不掉，所以就没有这么适合就是在吃冰的东西这样。了解，可是有一种状态是心灵的状态。譬如说妈妈在对你发火的时候，就是她上火好吗，就喂她吃一点冰，嘿嘿，是不是可以消消气，这应该也是 OK 的吧。夏天是真的很容易发火，然后吓到的时候就要去吃冰压压惊，是这种道理吧？对， 是可以啦，稍微降低你的这个火气，这个神经的过度亢奋是可以啦。好的好的，但是也不太建议是吃太多，因为不太可能就是完全靠冰就把你这个给压下来。对，了解。我今天要把陈医师逼到绝境好不好？那接着下来，我们夏天这个季节哦，因为台湾是属于比较湿热的季节，南部的朋友可能会稍微好一些些，因为南部的朋友湿气没有那么的重。但是在夏天，如果我们真的要食补的话，因为中医师不是常讲说夏天要补心吗？有没有哪一些食物是我们很适合夏天料理，或者是说真的太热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吃些什么来补，其实是可以达到一个身体的 balance 呢？这个因为夏天相对应我们的脏腑就是心脏嘛，吼，然后心脏的话它对应就是一个红色这样子，所以你可以稍微吃点红色的食物哦，像是这个红枣啊、枸杞啊，或是番茄、鲑鱼这些，或是那个红色的米这样，那有些这个地下有些习俗啊，会说可以吃点草啊、桂啊，或是花米哦，就是一个习俗这样子，然后可以稍微来在立夏的时候稍微算是进补嘛，就算一个饮食的养生这样子。嗯，那基本上因为其他的话，我会觉得因为立夏就是比较燥热哈，温差比较大一点，所以这个时候可以吃一点降火气清热、比较清热的一些食物，就像是刚刚提到这个瓜类啦，嗯，苦瓜、小黄瓜、冬瓜啊，这胡瓜这些哈，稍微帮自己降一下火气。那再来就是可以除湿的话，就是可以喝点这个红豆汤啊、绿豆汤啊，或者是有些人会吃点青草茶、苦茶，这些都是可以帮助降火气啊，然后排湿的。嗯，可是有一件事是不是要提醒大家？因为以前我朋友有一阵子不是大家很流行在喝红豆水吗？就说红豆水可以消水肿，然后如果有水肿状况的，尤其是女生可以常常喝。可是我朋友有一次跟我说，为什么大家喝红豆水都可以消水肿，可是我会越喝越胖，因为他把红豆就一起吃下去了。我说拜托小姐，红豆那个淀粉热量那么高啊，你又给他吃下去，所以如果是喝譬如说红豆或是绿豆的话，是不是假设如果要考量到那个叫什么来着，就是热量问题的话，是不是喝水就可以啊？对，如果你考量热量的话，当然喝水就好啊。对，但是如果你就是说，基本上就是量不要吃太多，嗯，啊，所以就是就一点点的话，你就稍微每天可能就一点点一点点，那就是可以连豆子吃没有关系，因为豆子其实它也有它的纤维跟它的营养在，嗯，也是可以的。但是如果你是要很密集，就是我就是最近就是要排水，我要排很快的话，那可能只喝水的话，对你的身体负担比较不会这么大。嗯，了解了解。好，那你要我们从真的整个从冬天到了春天，然后到了夏天，其实我冬天哦，我因为遵循中医师讲的，其实我这一个冬天我其实做了一件事情，我觉得身体的整个改变还蛮大的。因为那时候就听中医师讲说要多泡脚，
然后呢就是让整个脚呢每天晚上花大概20分钟的时间稍微泡泡脚温热的水，其实会让身体循环变好。那如果真的来到了夏天的话，这件事情还要进行吗？我上次有听中医师讲说其实夏天也要泡脚，我心想说天哪，你泡得住哦？你不要都跟我们讲一些标准，然后你们都说哦这样子，然后但是我自己做不到啊，你们都在讲说其实这样蛮好，可是问题是一般人真的做不到。来，夏天有没有什么就是外在譬如说按压什么穴道啊，或是真的要泡脚吗？来舒缓一下疲劳的身心呢？哦，泡脚这个，因为它可以让我们末梢的那血液循环可以更好啦。那我们中医讲就是让你的经络更顺畅、更通这样。那基本上冬天、夏天是真的比较困难啦。对呀、啊。所以说，我觉得稍微做点运动，哦，做点伸展啊，来取代，其实都是不错的啦。就是。运动在夏天其实对有些人也是蛮痛苦的，但是其实它稍微加入我们的生活，其实可以改善很多身体的不适。这样，嗯，那穴道呢？有没有按压什么穴道可以来保养？好，穴道的话，首先就是因为夏天嘛比较热，其实大家这个心很容易上火，我们都说是心火很容易很旺这样。嗯、那这个时候就可以按压一些我们手上的一些穴位，那就介绍两个，一个是。少府穴，少府穴怎么写啊？少府少就是少女的少，哦，少女的少，啊，对，府就是总统府的府，哦，少府穴。好，少府穴在手的哪里？对，它是在我们手掌大概第四，就是无名指跟小指头的掌骨，它是在手掌之间，所以第四、第五掌骨之间。这个取找穴位的方式就是呢，你把手指握拳，然后大约就是。对，你就握拳的时候，然后大概就是你小指头碰到的那个地方。哦，对，哎，大概是在生命线附近啦。哎，对，差不多，哦，它是在两根掌骨之间。了解，就是我们的少府穴。对，那它就是我们这个心气血的所在，就是心气心经的家啦。哦，好痛，可以这样讲。好酸痛是对的吗？哦，对啊，会很酸痛。哦，你知道我们对面一整排人都在按。好，各位听众朋友，按按看好不好？这是少府穴，平常我们在办公室也很容易对同事上火的，好吧？大家也按一下少府穴来保养。好，少府穴按下去之后呢？欸，就是这样子掐到觉得很酸，这样子就对了。因为你这个很酸的感觉，你可以把这个火气啊，这個、心火都给散出来。所以很想对旁边同事发火的时候，也要按少府穴吗？对，可以啊，就是稍微一个转移这样子。哦，手好痛哦，所以你都不用。或是长官在对你发火的时候，跟长官说：“哎，那赶快我们手握拳按一下少府穴，你可能比较不会那么火大。”哦，可以啊，把它按到很酸很痛这样。OK。好，所以这少府穴按下去的功用就是让大家不要那么上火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是第一个穴道，大家学起来。少府穴，好，来，然后再来呢？再来的话就是我们夏天容易湿气累积嘛，所以我们可以按一些小腿上面脾胃经的穴位，来帮助我们排湿跟补我们的脾气这样子。是，那首先第一个是足三里穴。哎，欸，我有听过，每次看都会每次查每次忘记。足三里在哪边？对，就是一个常用穴位哦，在我们小腿的前侧哦。小腿前侧。对，但是就是我们膝盖嘛，我们膝盖有两个膝眼哦，嗯，一个有里面一个外面一个，它就是外膝眼的下面三寸，大概四根手指头。四根手指就是膝盖的外侧，然后比四根手指头那个地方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。对，四根手指头来量这个距离，这样。嗯。对，那其实你可以摸到我们小腿的这根骨头，叫做胫骨啦。胫骨。它胫骨，你摸到最粗的那个地方。嗯。我们叫胫骨粗隆，它的旁边哦也是外侧，大概一根手指头的距离，哦，差不多。哦，是这样子吧？会发出这种声音，就代表重，对不对？对。OK。很酸是吗？好，大家按一下足三里穴可以干嘛呢？哦，这个可以就是调整我们的肠胃啊，调整脾胃功能哦，也稍微可以做点清热，清理我们肠胃的火气，还可以排除我们的湿气这样。你知道我们听众朋友很可爱，在上面留言说要对小孩发火也可以按哦，好不好？刚刚的那个少府穴，对小孩发火说按一下少府穴，妈妈会觉得心情比较放轻松，不会对小孩大吼大叫。OK， 好，来足三里可以，然后嘞，哎，对，这个有稍微。
它就是可以稍微调整我们的脾胃功能啦，然后可以清热啊、除湿这样子。这其实是日本他们长寿尊的一个非常常用的长寿穴，没事其实都可以稍微揉按一下。OK， 那左脚右脚都各有吗？哎、欸，对，没错，各一个。啊，所以 balance 的话就是左手右手各按一个。哎、欸，对，好，哎、欸，我们这两招真的要学起来、欸。想发火，请按少府穴，拳握拳；想要打人的时候，把拳头张开，在你的小指下方的时候按下去，有点酸酸的，你就可以降火，好吧？不会那么火哦。然后呢，然后保养脾胃的话，就按一下你的足三里穴。哎、欸，谢谢中医师教我们这么多、欸，哎。好，我们进个广告。广告的时候，大家这两个穴位好好按一按，好不好？今天礼拜五，不要对同事发火，好不好？也不要对长官发火，不要对大家不满，我怕大家心平气和的过这一天。好好好，我们先进一段广告。最有料、最新奇、最够味的观点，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。好，回到 Pop 最正点的最后一点点时间，时间是10:51。刚刚很多听众朋友说，完了，哎，我觉得中医师快被一配搞到无法招架，怎么可能？他这个阅人无数，对不对？看这么多病患，我这种问题对他来说只是雕虫小技，好不好？来，新月中医中医诊所的中医师陈良文医师依旧在线上，陈医师有没有搞得不能招架吗？没有吧？不会啦不会啦不会啦，觉得这一集好难访问哦。好，各位，我们刚刚推荐的中医师推荐的两个穴道，大家其实在夏天可以多按按。第一个是少府穴，第二个是足三里穴。哎，可是如果说我们在夏天常常会有食欲不振的问题，因为天气太热，那如果说我们食欲不振的时候，有没有办法按哪一个穴道可以让我们比较促进消化或是促进食欲，有吗？哦，这个其实刚刚那个足三里穴就可以了啦，因为它有这个帮助我们肠胃就是可以运行的更好这样。那再来的话就是肚脐周围的穴位也可以稍微按一下。肚脐周围的穴位？对，那因为肚脐周围其实蛮多穴位的啦，就是有我们胃经、脾经啊、任脉都走过去，还有肾经这样，所以基本上很多啦。所以我建议大家就是用右手稍微顺时针的按揉这个肠胃哦，对，就用右手绕着顺时针绕着肚脐稍微按揉一下，那就可以稍微也不要太用力这样，那就可以稍微的刺激我们的肠胃蠕动，对，那这个对于开脾就是促进食欲就可以稍微有点帮助这样。了解，而且其实常常按那个肚脐周围的穴道其实也有好处啦，就是你按一按就突然说哦有上厕所的 feel 也不错啊。哦，会啊，对，没错，对，因为通常我觉得男生比较不会有便秘的问题，女生可能多多少少因为我们可能身体构造的关系，可能上厕所不是那么的顺，所以常常会有医师也说，哎，可以多按压肚脐附近的穴道，其实也可以帮助你的肠胃蠕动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那因为肚脐附近就蛮多穴道的啊，所以现在就简单讲的话，就是大家可以都揉揉哈，就这个右手顺时针就都给它稍微按揉一下，有比较酸的地方也可以稍微加压，我来稍微刺激一下。了解，其实陈医师非常的专业。最后有没有还有要补充要提醒大家，在夏天尤其是立夏过后，你为什么一直笑？你是不是觉得整段访问很好笑？不会不会，因为我想要提醒大家的是呢，其实冰品哦，我个人觉得啦还是可以吃，但就是说不要吃进不小心吃进太多甜腻的东西。嗯，对，所以如果你只是喝冰水啊，吃点冰块啊，其实还是可以。但就是说，不要吃什么冰淇淋啊、雪糕或者是刨冰哦，那可以可能一不小心就会吃进太多甜食。对，重点还是甜食的东西要尽量不要摄取那么多啦，对啊，你的脾胃会比较辛苦一点。哎，我一直以为只有营养师会提醒大家不要吃甜的东西，就没想到在中医的观点也是同样的道理，是不是？哦，对啊，因为吃甜的很容易生湿，哎，就产生湿气。OK， 对啊，我们的内湿，体内的湿气，对，再加上这个现代的湿，外面的湿气又多，所以这样子会恶性就是恶性循环的哈。所以其实为了大家的健康着想，为了大家不要发胖，然后当然是为了大家中医的观点是，如果你吃了太多甜食，体内会长。会有湿气，其实吃甜的也会生痰呢，其实对都不太好，对不对？
哦，对啊，是啊，也会生痰，所以有喉咙不舒服、容易咳嗽的，都不建议吃甜的。了解，好，今天是周五，大家放轻松哈。现在早上快要11点的时间，希望大家今天听完了陈医师讲之后，多多按压少府穴、足三里穴，还有肚脐附近的穴。你今天会过得非常的 peace， 好不好？所有的火气，马上消散，好不好？没有什么好发火的。我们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才能对抗这种很难搞的病毒，对不对？哦，对，真的是好。今天非常谢谢新月中医诊所的中医师陈良文医师，健康平安哦。好，谢谢，谢谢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我们听众朋友超级可爱的，一直在线上说按肚脐周回会想吃人吧。迪塞尔说按肚脐周回会想吃人，有人说按肚脐真的会很想上厕所。其实我真的讲，我们虽然说今天在整集节目的内容当中做的是比较peace， 然后希望让大家放轻松。不过我相信大家心里还是会有一点微微的压力，我自己也会有啦，因为毕竟现在疫情还是蛮严重的。不过无论是你要按什么的穴道，你吃的也好，平常注意养生保健，然后六日聚少追一点哦，然后多睡一些些，保养自己的身体，让自己身体健康最重要。好，希望大家这两天，我在线上陪大家，在空中陪大家，希望大家可以愉快。然后今天大家礼拜五，希望都有美好的周末，好不好？拜拜。